待剑神和青神离开之后，这里便是响起了一道阴森的声音。刚刚那两个小子竟然有着如此超高的感知力和谨慎，看来这数万年的天元界中果然培养出了诸多第三序列神。第三神而已，待本神融合我儿的先天神灵体，那么其实力将会恢复到巅峰状态。当然第二神的力量也不是我想要的，我所觊觎的乃是祖龙纳等第一神的序列之力，问鼎世界之巅，成为这方世界之主。一道圣神和一道天邪神的声音相互重叠，一圣一邪，十分的诡异。无神，当年祖龙已经化万物，如今这些该死的人都个个成神，想必要将他们击杀是一件非常难的事情。南冥古圣虽然有着想要复仇的心，但是如今他们整体实力还是不够强大，他们的无神也还没有真正的冲击第一序列之位，所以更是难上加难。南冥，我想你应该也知道，我们皆是先天神灵，想要获得这个世界的第一序列也并非只有一种方法。黑色神卵开始激烈的一颤，浓郁的魔气开始朝着新天的核心区域笼罩去，似乎是让他找到了突破晋升第一序列的方法。无神，难道真的是想？南冥古圣的脸上露出一丝难以置信之色，那种方法只有一半的成功率，所以这也算是一场赌注，赢了便可得九天，问鼎世界之巅，输了那么他们这些神灵将会彻底的被这方世界所淘汰。南冥，我们要相信无神，这也是我们先天神族复兴种族的最后一次机会，因为就算是先天神灵有着预言之力，能够展开计划使得自己复活，但是事不过三，超过三次恐怕无神身为最强神灵也会被大咒的法则给彻底的抹除。这时候太弥古圣的声音传出，似乎除了最强神灵知晓先天神灵的秘密之外，太弥古圣似乎也知晓一些，毕竟他也是非常强大的神灵。无神，我们帮你护法，你放心的去做。太弥古圣那低沉的声音传荡至新天的天地间，这新天之地一般的常人都是无法进来的，就算是第三神的力量也无法在短时间内进入即将诞生的新天世界中，但是他们这些本就是先天神灵，自然有着常人没有的特殊能力。换一句话说，他们这些先天神灵也是新天诞生时期的重要部分之一。第一序列，本神定会成功。一道怪异之声自还没诞生出来的新天混沌空间中缓缓响彻起来，无边的魔气开始对着四周呼呼啸而去。归墟神殿，归墟二字给人一种伟岸无尽的感觉，显得那样神秘莫测，是归墟于虚空，天元界最高的守护力量，不属于九天的任何一域，也不介入任何的势力争斗，唯有对抗对天元界造成毁灭性危机的时候，方才会发出召集令，需达到圣者境的超级强者才能位列于其中。归墟神殿的执掌者为四大古尊，如今的实力已超脱圣者，纳入神列，四位古尊就足以决定他超然的地位。当年的实力还是三连圣者境，都足以震慑一连圣者以及二连圣者，那绝对算得上是诸族五天第一力量。而如今乃至九天最强的第一守护力量，可以召集所有诸族九天的力量，汇聚的力量将是最尖端的战力。而归墟神殿无疑是天元界领导者的身份，此时在这处神殿中，一道身影而立，周身涌动着星光，衣袍之上仿佛铭刻着山川河流，双目如星，深邃如渊。他仅仅只是站在那里，便是有着一股擎天般的气势散发出来，令人敬畏。他就是归墟神殿四大古尊之一金罗古尊。你们是说我们天元界中有邪魔之气入侵？金罗古尊袖袍一挥，对着自己眼前的两道身影惊声道。而金罗古尊眼前的两道身影则是剑神李纯君、青神楚青，而且这股气息似乎有些与当年的圣神有些相似，还是一样令人厌恶的气息。剑神和青神喃喃道，看来难道是圣族那些余党当年还没有彻底的被处理干净吗？虽然如今的天元界底蕴极强，但是一听到圣族二字依旧有着与当年一样的震撼人心，因为圣族带给他们这些巅峰超级强者太多的绝望与物理与无力。但是为了以防万一，金罗古尊在接下来的几日时间里还是对九天中各大势力放出消息，加强防御之心，特别在新天附近多派出法域境的强者看守，如有异常的地方立马汇报。过了将近一个月的时间，距离那新天诞生的日子还剩一天，万火神域这里铺天盖地的火神本源不断地充斥着一位瘦削男子的身躯之上，霸道无比的火焰甚至把空间都燃烧焚尽了一般，发出可怕的焚烧之声。而这位男子圣上衣皆是被焚烧殆尽，留下精致的身躯，那一道道轮廓体现出完美男人的魅力，而他就是萧炎。萧炎在这一个月的时间里没有一刻的停歇，只有不停疯狂地被火神本源淬炼自己的身体。在这期间，萧炎差点受不住火神本源的焚烧，差点连肉体都保不住，就连地炎所凝聚的铠甲都被这里火神本源所吞噬。在关键时刻，萧炎催动焚诀功法才稍微稳定住火神本源的霸道毁灭冲击，久而久之萧炎的才慢慢的适应住这股火神本源，但是在焚诀的辅助下也仅仅只是能够承受，不然就算是萧炎那等对火焰极深的造诣都会被吞噬。如果现在去感受萧炎肉体上传来一股强悍力量的话，就算是最强主宰的一击，萧炎也有自信能够抗住那一击。可是说
萧炎的肉体已经达到堪比最强主宰的肉体层次。虽然这一次萧炎也能够将实力修为突破至最强主宰，但是他没有这么做，因为一旦这样的去突破，最多也只能晋升至最强主宰初期阶段。而萧炎的目的是想借着新天中的古老元气，加上自己这次所修炼沉淀下来的能量，足以能够冲击提升到最强主宰中期阶段。一般来说，冲击一个小境界已经是非常困难的事情，但是对于萧炎来说，冲击一个小境界太过缓慢。既然自己有着超乎常人的实力天赋，那么既然会去冲击两个小境界，自由够变得足够强大，才会拥有着在大宙中说话的权利。实力为尊，正是每一个强者深刻地被烙在心中的变强之道。萧炎身上的绚丽之火疯狂地涌动，最后绕着身躯一圈后，化作一道绚丽火莲出现在掌心上。经过火神本源的淬炼，这火莲的周身上披上了一层神秘的光辉，虽然没有达到与神火同等的高度，可是在其他火焰来看，地炎便是最强的火焰，散发出来的火属性能量正是地炎之威。萧炎双眼迸发出一道光芒，感受着火莲之上的威力，欣慰的一笑，这比起之前更是强大的不少。我在万火神域淬炼肉体已经过了将近一月的时间，是时候出去了。萧炎从纳戒之中重新拿出了一套新的黑袍穿在了身上，看到萧炎那坚毅不屈的脸庞，那位白发老人再次出现在万火神域中，对着萧炎满意的一笑，小子，看来你在火道领域有着超越常人的变态天赋啊，竟然能够承受火神本源的这等淬炼，本以为你只能最多坚持十天半个月，现在看来你的潜力还没有真正的被激发出来。当年有一位最强主宰巅峰实力的强者，想要在万火神域中淬炼自身的肉体，一不小心都被重创火神本源所吞噬，直接陨落在了这里。听着白发老人这么一说，萧炎直接是一惊，自己在这里被淬炼一个月之久的火神本源竟然吞噬了一位最强主宰巅峰的强者。望着萧炎那不敢置信的面容变化，白发老人似笑非笑道，所以你的这种变态天赋可比那些比你修为强大的强者还要恐怖，而且以你如今的肉体力量，可以不用世界之力也可以对抗比你强大的对手。白发老人又补充了一句道，萧炎也不否认，因为他的确在自己的肉体上感受到一股比起之前更强悍无比肉体之力。多谢了萧炎，看着眼前这位慈祥的白发老人也是拱了拱手，虽然他是幻虚神火凝聚成人形的模样，但是却拥有着与人类差不多的独立思想，这就是神性，每一道神火都有神性。等你这次突破的修为晋升最强主宰后，我便把幻虚神技交予你。小子，勇往直前，你的未来成就深不可测啊。萧炎也没有想到自己竟然受到白发老人这么多的夸赞，不是白发老人拍马屁，而是萧炎给他的感觉就是实打实的描述。旋即萧炎也没有在万火神域多留片刻，让灵石回到了自己的身上，萧炎也回到了现实当中，有着这次的淬炼又让自己的实力提升了一个高度，就算遇到天元界的那些天子骄子也不会出现对抗不过的现象了。当然在这一个月之中，不仅萧炎的实力晋级不少，就连灵动也是有着郁郁突破的迹象，可能灵动的想法和萧炎一样，想要借着这次进入新天中再提升突破到最强主宰。最强主宰乃是主宰境中的最后一个小境界，当然每一个小境界之间的差距都是天与地的距离，就算是数十位大主宰巅峰的强者对战一名最强主宰都是极为的忌惮，这就是来自最强主宰的强大力量。而灵动也将时间祖符中的时间之力修炼了一方，对于时间这股奇特力量的掌控也是加深了许多，所以这也是灵动的强大底牌之一。要知道时间之力的可怕之处就在于能够禁锢一处区域的时间，要是被这股奇特力量给禁锢，一般都是无解。另一边的牧尘虽然没有和萧炎、灵动这般能够冲击最强主宰的资格，但是在这一个月的时间里，对于太初世界体中的力量熟练程度也是达到了更高的全新高度。那股太初的力量可不输地炎和祖符的力量。这一次的新天诞生，九天中的所有强者都是虎视眈眈，而且距离也就一天的时间，很多天之骄子已经准备就绪了。血海域的一处山峰之巅，这里站立一道身影，从这身影上所散发出来的气息波动竟然已经达到准神的层次，而他就是血海域的域主血海大尊。血海大尊望着新天诞生的遥远区域，他隐隐感到这一次会有什么事情发生，而且这种感觉极为的不安，不止血海大尊，就连其他域主都是有着同样强烈的感觉，似乎要变天了一般。之前便是收到归墟神殿的信息，天元界中有着邪魔之气的出现，可是在收到这信息的第一时间，九天所有的各大势力便是派出诸多法域境的强者，几乎将整个天元界都探查了一遍，都没有发下什么邪魔之气。这一个月非常的平静，没有发生任何的事情，就连新天附近也没有再次什么邪魔之气，这让的众人极为的疑惑，因为剑神和清神的感知不会有错的，
毕竟他们乃是一方神奇，所以在神感之下不可能有着错觉。自那一次之后就没有出现过任何的异常，但是随着新天的即将诞生，所有强者的目标又是放在了这上面，对于邪魔之气又是抛到了脑后。对于他们而言，新天世界中的古老元气才是他们这些强者修炼的最佳资源。不管是谁，只要进入新天之中，就算是天赋一般的修炼者也会有着比平常增加数倍的提升速度，而且还可以在新天中霸占自己新的地盘，创立自己的强大势力。此时在新天附近的地方已经集结非常多的强者，远远看去简直就是人山人海，非常之壮观，其中有不少元婴境强者齐齐出现，看来也想进去喝点汤。除此之外，还有法域境强者以及圣者境的超级强者，他们皆是为了这一次的新天诞生而来，这算是对于他们的一种提升修为的最好时机，也是数万年难再的机会。随着时间的流逝而去，这里的人数越来越多，几乎九天中的元婴境强者几乎都来到场，看来境界越低的修炼者对于新天中那古老元气的渴望更是多一分。距离新天诞生的时间不到半日，所以越往后，天元界的法域境和圣者境出现的强者更是比之前多了很多，天元界之大超乎想象，所以那些顶尖强者比起千元界更是数不胜数。除了神奇没有来之外，一些准神境实力的强者也纷纷冒了出来，这些准神境实力的强者平时基本不会出现，这一次的出现是因为借助新天诞生中的力量让自己突破至更高的境界，他们需要的是神元之气。神元之气与世界之气不同，世界之气乃是一个世界的意志本源，如获得世界意志的力量，那么就可以召唤苍穹绑在其上刻下完整的姓名，成就主宰。而神元之气乃是超越世界意志的另一种更高级的力量，这股力量便是神之力量，神元之气乃是修炼神之力量的本源，神元之气的本源只有神纪元世界中才会诞生出来，所以第一等级和第二等级的天元界中有神元之气的本源外，其余世界中几乎是不会出现这等高级的力量。由于天元界进入神纪元才数万年的时间，在这个时间里神元之气的本源也是偏稀少的，如今有新天的诞生，而这种机会无疑是对准神以及三连圣者境巅峰的顶尖强者都有着巨大的帮助和资源。在最后的几个时辰里，会元天九大域中的前三都已经出现，紫霄域、武神域以及天渊域，还有上一届排名第一的万祖域。随着这些天元界顶尖势力的出现，所有人都是露出一种敬畏的目光，因为他们乃是天元界中都排进前五战力的巅峰势力。紫霄域混元天九域排名第三，其域主是紫霄大尊，是九域中唯一一位女性，如今实力已达准神境。而紫霄大尊虽为准神境的实力，可是这还不算最强的，其中最强的是年轻一辈灵守者，名叫苏佑威，也就是数万年前六尊之神中的紫霄女神。而这次新天的诞生，紫霄女神没有出现，是因为她已经离开了天元界，前往了界外之宙修炼。在紫霄域一旁的是混元天九域票面第二的武神域，九域中实力名列前茅的一域，其域主武神大尊以肉身成神，战斗之力凶悍惊天，同样冲三连圣者境，迈入准神境。当然六尊之神之中也有武神域中的一位年轻女子，名叫武瑶。武神和紫霄女神二人一同离开了天元界，所以这两位都没有在新天诞生之时出现。那九大域排名第一的天渊域来了许多天子骄子，在这些天才的最前方有着两一道身影扶手立，这道身影对于所有人都是非常的熟悉，因为他是元尊周元的大师兄专竹大尊，已踏入准神境，当年的实力为一连圣者境，在苍渊大尊失踪后闭关，在天渊域与五大联盟的决战中入圣，及时出现力挽狂澜，成功保住天渊洞天，使其不被摧毁。苍玄天，天渊域域主苍渊大尊的亲传大弟子，二师妹西京，三师弟周元，天赋之高，实力强大，修炼了混沌神魔观想法，是混元天法域境第一人，也是诸天法域境第一人。随着专竹大尊的出现，现场便是出现了哗然之声，如今的天元域可是最强的一域，而且除了专竹大尊，天渊域还有另一位大尊，那就是苍渊大尊，同时也是归墟神殿中的十大古尊之一。天渊域的专竹大尊也来了，他的天赋在当年都是极为可怕的存在，看来也是为新天诞生而来，这一次出现的准神也有数十位左右，看来他们想要神元之气来彻底超脱主宰，纳入神列，成为真正的一方神奇。众人的声音开始议论起来，当然他们对于这位专竹大尊也是有着恭敬，除了专竹大尊，就连武神大尊还有紫霄大尊以及各天域的大尊都来了，我们才元婴境的实力看来连汤都不知道能不能喝了，一些实力还只在元婴境的强者面带苦涩。这新天的诞生虽然也很大，但是也避免不了有着争夺，特别是一些核心地域更是与他们有缘无分，因为元婴境相当于地至尊的实力，当然比起斗帝和祖境
还是高上一个境界。那些曾经下位面大陆上的最高境界，实则只是上位面世界的开始，而这些上面为世界上的主宰境，又是大咒中最低门槛的境界。所以大咒才是一个真正无边无际的万界，只要纳入神列，成为一方神奇，便可掌控一方世界。主宰在神奇面前都是蝼蚁。就在众人交谈之间，曾经排名九域之首的万祖玉脸色显得有些不好看，但是心中也是没有什么怨言，毕竟天渊域确实比他们强大。因为天渊域诞生了一位元尊，这位元尊乃是抹杀了圣神，拯救了天元界的最强之神万祖玉，混元天九域排名第五，九域中实力名列前五前茅的存在。其域主万祖大尊同样跨入晋升到准神境，当年万祖大尊屡屡打压天渊域，甚至挑起战争，但在专竹入圣归来后，迫于圣者之约暂时息事，并交出祖龙灯。在万祖域中的年轻一辈领守者名为赵母神，六尊之神中的吞噬之神，这一次前往这里的最强也就准神境。因为这些准神境的强者需要更多的神元之气才能晋级冲击那传说中的神奇境，从此踏上成神之路。如今这些天元界顶级的巅峰强者皆是纷纷出现，诸多人影密密麻麻布满了新天的周边。就在众人期待着新天即将诞生之时，在遥远的天际之上，数道气息朝着这里涌来，这些强者自然是感到了这些气息的动向，便是转头望向那急速而来的几道陌生的身影，其中还有王熙、血海大尊以及血海域的一众强者。原来是九大域排名第四的血海域，不过其中有三道陌生的身影，其中一位黑袍青年身上所散发出炙热的气息，竟然给人有一种万火焚苍穹的毁灭之感。留在黑袍青年左边的是身穿紫色衣袍的青年男子，他刚刚一出，其周手就有一股雷霆之威在轰动，给人一种深不可测的感觉。众人的眼神都有些不敢置信，这两位的年纪也不是很大，竟然能够有着如此的恐怖气息。不过看那陌生的脸庞，诸多强者心中也在暗想着，这些人应该不是天元界的人吧。在众人的目光在萧炎和灵动身上打量了一番后，最后看向了金色衣袍的俊美男子。这位男子的年轻比起前两位更是年轻了一些，望着他那双深邃的眼眸，一股非常原始力量的波动悄然在他们身上出现，这股力量就连一些圣者境的超级强者都是微微震惊。这三位是谁？为何从他们身上感觉到了一股危险的气息？不过看他们的实力也才大主宰巅峰而已，此时数位圣者境的超级强者面面相觑，什么时候天元界出现了这么厉害的人物了？除了圣者境的超级强者露出一丝震惊之外，也引起了这里准神强者的目光扫视。随着准神境强者的目光投来，萧炎、灵动、沐尘三人并没有惊慌，而是拱手对着这里的天元界强者礼貌的微笑道，我们来自下等级世界的修炼者。萧炎、灵动、沐尘他们的名字天元界的诸多强者表示并没有听说过，但是知晓了他们三位皆是来自下等级世界的修炼者，但是为何会出现在天元界呢？就在众人疑惑间，一道爽朗的笑声传遍整个这片天地，这道笑声正是血海大尊。此时他望着其他大尊微笑道，这三位就只之前在纪元遗迹中爆发出惊人的战斗力，以大主宰巅峰的实力越级挑战最强主宰后期以及巅峰的存在，想必你们也知道天人界的幽鹰主吧，他可是货真价实的十大最强巅峰主宰之一的强者，但是却是被他们其中一人给击败了且账上逃离。此话一出，原本的哗然之声瞬间安静了下来，因为他们感到无比的震惊，甚至不敢相信大主宰巅峰重伤一位最强主宰巅峰的强者，